意叫错狗狗名字。哎，椰子乖哟，我的椰子乖，椰子乖。十一来，十一坐。哎，干什么？你打我？椰子听话，椰子听话，听话，椰子听话啊。十一乖，十一乖啊。有狗爬上来。椰子，你越来越不听话了，椰子。十一过来，十一过来，过来十一。哎，乖十一，乖死了，十一，十一坐，十一坐，十一，十一坐，十一坐好，十一坐好，十一坐好。你还笑啊？我叫错你名字了嘞，小椰子。我叫错你名字，你还笑？你笑出来啊？你是十一吗？你是十一吗？去把十一给我叫过来，把十一叫过来，去去，给我把十一叫过来，去把十一给我叫过来，对，叫他，对，叫他，对，叫他，哎，好了好了，你们不要再打了，你们不要再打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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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不要再打了。不要再打了，不要再打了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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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椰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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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要再打了，不要再打了，不要再打了。小椰子来，让我摸一摸小椰子。哎，乖乖，小椰子，小椰子，让我摸一摸来。哎，十一你怎么来了？十一啊，小十一你怎么来了？小十一。嘿嘿，小椰子乖，来，小十一让我来摸一摸来，小十一，哎，小椰子还是小椰子乖，还是小椰子乖，是不是小椰子是不是很乖？是不是十一乖还是小椰子乖？啊，懵了，你也懵了，你也是傻狗，你也是傻狗。